线亦无需盖章，详情请参阅有关宣传单张。跟留在乡下，我出事啦。乡下人少，也会老人家哈，唔喜欢，假使字唔立体嘅，个字号就调节哇。既然出来，就要有，包括成功唔敢，要有问题，再去按照莫变色哇。第十五岁嘅青年呢，到六十二岁嘅老民人，穷养嘅离家背影，无穷养嘅出发心情。背影背后有一段一段人生故事。叶春勇的建议眼神，就从当年一个马家都唔地的后生人，宽等报复的离开苗栗家乡，去家北上打拼，托上所的环境下。面对忙地的挑战，只好无停的上网奋斗。看起来无按大年的拖延厂房，他多年经营下，为了对抗亲唔好的经济形势，开始抗体，多体力短干，无锡设立制作厂房。他钱多对数的情况下，全球布局同路上。他担任台商协会会长期间。承任两岸经贸推手，实忙协助产业转型升级，比台商建构内销购物平台。不过，就算航天世界高铁，对其来讲，其心肝肚的归宿，还是台湾人乡。就算韩式世界的景观也还看不到的，同样季节还是看到每一个出外人的心肝肚。台湾人，你看到也一栋三合院，也底下是三四十三，才是四十三，四房人，全部是呀。好，一房人差不多是两四间，天天，也全部起过啦，头白是茅屋，啊茅屋，那种个。幾多邊牙吹人，一多邊牙吹人，個一多邊割無割體，一多邊嚟就中埋。嗰個中係做當日下課進來，佢神父方方咧，叫佢做去啟水，佢用啟水咩？嗰啲荷包袋，佢全部用拍十多呢硬果呢，唔硬果就啲硬果啊，啟下上去，啟下上去淋水，淋吹呢，當日咩呢？嗰個新人嚟噶嚇。礼拜六、礼拜日还无淋水，人家看得到山的吼，人家看得到全部走透透。为什么呢？减潮，特别小潮咩？无压丝啊，小潮。我去，我去减呢，一山小不挨到烧浆浆啊。当日礼拜再去减潮，啊，挨贵村庄，即系唔系挨这个安尼，贵庄差不多生意就系安尼。逢山必有客，台湾嘅客家人大部分生活土山区。头摆物质缺乏，交通无方便，山东生活已艰苦，没人比安样。为到土艰困的环境当中生存，叶春勇从小就锻炼出客家人刻苦耐劳的奋发精神。从头米工简单的叶家人，为到本省人呢做得食饱，却以前红的后的一米所天数。春勇这样子，其行细细。各自家庭吼，其一都有阿婆、阿爸、阿妹、阿叔也都太家，当太家人很老顶的啦。嗯，老顶家这样子哦，你其家庭按多少人呢？我是出家婆离家啦，大伯就来呀拿米啦、拿嘛个，家家家人清蒸吃，给有钱天天就来吃，这样子的吼。就用俺的水壶呗，下一道豆米。嗯，今日我让俺诶炒一道豆米，俺就记落去。比如讲，一豆米三十蚊哟，都有钱了赚来。客家人讲，光用的苦，卖田卖地，没有本子去读书。不过因为贫穷，叶春勇读得小学就无继续读嘅。南湖国小段昌的教研师讲，总有千多丰富又神奇的回忆。喂，你几年级啦？二年级啊。
所有的建筑完全改变了，啊，风格变色，啊，唯一的回族还保持南湖国民风格安定，啊，人也都是无重要的，建筑也无重要的，个操场台湾动态也变色，台湾最容易一千只学生的，哎，也无办法，一同乡呢，特别要变一家，我都读到五年级，啊，五年级。那么他给我们同学的印象哈，就很聪明、很顽皮，但是很懂事，都会帮助人家。因为佮一个同团结那个同学啦，同学有困难，都差不多，他会去摆平这样的。佮穷些。替代牙附近呢，国民学校也拢系强杂学校，特殊。虽然比牙较大，但是牙的也有宿舍，亦有两头能力，佮会亦有带通力，尤其啊高频机油啊，非常的多，亦有人员。叶春勇承认，自家细时节唔好特殊，当学校。土南湖国小的成绩单方，很看到先生的评语，咪是多灾好讲话。唔过，托其他人的眼中，一栋失踪，好同人交朋友，要穿有正义感，从细就唔讲见识，多见闲起阿肉。今日记得系小学，新眼神还好奇，佮特别些模范生咩？佮老师讲扮演成扮演啦，外国跟亚洲的，佮既然唔讲线就用线啦，啊，佮外出提议啊，老师意先来意见唔可用啊，外记得佮先来相称，陈文超先生，佮其实个我先出线啦，佮都提名一个同学，佮外边线啦，啊嘞，外出提名外出个，佮外出做外线多，佮我线多。穷做唔得穷教育，系穷教育却做唔得穷之一。俾到分担沃卡嘅开销，叶春勇国小毕业嘅时，就接下嘅已经高成嘅阿爸刘本杰嘅接音。今日唔甘愿继续过啲穷苦嘅日子，佢做出人生嘅第一个重大决定。以家事体来讲，我对阿爸爸喺对乡所做过工友嘅。我退离自家，个乡下人民也都亲铁饭碗，亲都活一条路啊！唔做也袂做咯。我说，你真实来讲，你出去，个闯一闯个闯业，吃啥嘞？佮唔会同意嘅。个至少就调节哇，阿来啊，这种调节嘅方式啦。个调节属于，佮没有本钱啊，压力啊。佮你既然咁调节，你做唔得个啊，吃到都袂唔好，你就。赚那么卡，跟没亲见这个事情。铁粉我做奶做奶水啊，跟做亲家亲见蛋，跟用苦力做来解决的呀，啊，跟做母鸡，全部是做，还记得做两三年，啊，如还是做请工工作啊，天一分请到的嘿，送蒸馏水，加台北用办公室或国际办公室玫瑰园。啊！嗰個佢台北含青島酒吧間咪，啊，全部都是蒸馏水，佢蒸馏水一個四十斤咧，啊，一下送兩罐咧，爬青島我記得是爬幾十多位咧。上所謂台北鐵路，寄托嘅幾多後生人嘅夢想。葉春勇細細年紀就開始到台北謀生。就算穿古时，咪爱切假月呢？不如有一年啊，阿朋友请来个，夹技术喺对，因为某啲咧华夏塑胶学来诶，好在去老阿头啊，去抢去做管理啦，做主管啦，哎，过来阿哩去个技术搞来咪，啊，佮做是清洗库呢，因为滚筒。石膏先批好，粉来买来批好，用两粒滚筒拔个土，安尼去挤呀。他哦，可是伊辛苦，拔个土个温度起了损伤。哎，对，做做哎，哎学堂家，
你技术牙当个牙就好不哎。佮一日上班哈，16点钟呢，虽然两班，因为有的还要做准备工作啊，他们16点亲手做12点钟，哦，一年，头天哈，我嘛个礼拜日嘛个国庆假日啦，就过年也聊天天，其他无聊哎。做过千多努力型的工作后，叶俊荣体会到那个磨合力、微风转场是极重要的事情。土师傅的栽培教导下，佮无依无依、散忙做事，本头家亲懊恼。叶俊荣面对自我成长，开始有为新的想法。因为爱出去以后，爱都事业做前后问题以后，爱将去投亚健铺。啊，我做个夜间铺，因为佮做工作问题呢啊，佮阿个头家咪亲，气氛咪亲，信用来啊，啊，我就来讲，哎，无法子不爱做，无法子爱投诉，投夜间铺，后面哎夜间几下咧支持爱投夜间铺，啊，佮按投夜间铺以后，阿成飞阿出来以后，阿成飞阿过身咧，佮就阿老太老妹亲手来投到各种物件。暗夜来临的时节，20岁的吴可能和同朋友托给王杰告了，可能和同屋家人托给琼琼天伦之乐。不过叶三人托台北的叶春荣，常以心想要累积七家的能力，就像一张相片，打开落的一记，爱千山万溪边，总有可能转通未来的人生。本代老道一生人会过得平稳的幸福日子，38岁的人，佮要很样的改变呢，也系人生。佮从一个眼光，其中目前啦，爱要加到钱币买股份，基本个50%本都加到。七家在台北打拼的很多年，叶春荣托工作坊悄悄地铺入稳定的集团。今日托工厂独独的叫我签署一千人的盘，叶夫人。那妈妈一直交代说，不要嫁给客家人，因为他们的印象里面，客家女生都很需要很做了，很操劳。那我是跟家里讲说，他们家没有不种田。也没种什么水果啊什么的，应该还好。而且我想我们结婚应该是住外面。后来我是说公司有办旅游，那我就请我妈妈说，那你跟我去旅游，你去自己去考察去观察它到底好不好这样子。那应该是考试合格了，所以才答应了。家下的人啊，但是重要，没爱也很重要。就家下人头的人就讲，我托朋友。行业讲个做在做中嘛，哦，喺度讲话做在做中嘛，所以我要加这个压则，所以咧有基因嘛，有医有做在挖科嘛，也存在问题，没有研究唔研究，啊，斯文唔斯文，佮唔重要，因为佮讲系按夫基因嘛，就按病啊，按因子按夫基，佮佮当然叫我安心嘛。我最爱安利尤婷婷啦。头嘅成法很相当困难嘅年代，叶春荣表态嘅系佢必然对爱情嘅缘分，还有自家对婚姻嘅承担保证。可等辛勤工作，努力付出，叶春荣托38岁就已经系公司嘅副总经理嘅。唔过因为公司嘅状态转变，推动佢这个向下一阶段迈进。叶峰哈，当初系。顺丰的子公司，叶顺丰全部做天线，叶丰来做插条加工天天，主要是顺丰母公司提50%，挨的员工提50%，当初顺丰而买个哈，挨反对老叶丰强啊买台，挨让我听下讲，你赚了很多钱，卖很多钱嘞，你要没啥钱。等吳岳峰賣脱，佢捱到停按叫一年，捱下冇相干。如果捱多少有股份，捱咗半多錢，佢其他停的重要幹部，咪因為唔公平啦，嚇！
我说唔做唔得买，按即下来做呀。不过佮买佮按多少佮买做位啊？又好，佮人按两下五十八股份买半日得，唔一度只，即下去做，挨完全推出挨买咧。嗰度挨到落价五十八，失下来，啊，失下来以后，挨加讲嘅五嘅，佢创一个眼光，其中目前啦，挨要加到钱币买股份。一本嘅五十下本都夹到。叶董事长同其他老员工合资，老子公司承接下来，同其他小公司共用。创业刚开始，规模很清晰，员工没意思。对神山插错，天仙天蓝，都一下很做到天子所夫。做得顺利，成长做一个大型的全球企业，其实最重要的关键就是其主要看才能来用人。他一年这样做，一年要做两三百万的营业额呢。他成长做七头加工呗，不如他一年每当做两千两万，啊，一年台币两千两万，啊嘞，我讲还想做唔得，一听也好，我来做太嘞。我阿兄话：，做迄一做太呢，你准工人的事业，你做做得下去冇问题。你要做一点，他较太轻呀，阿人才唔啦。可是挨住佢是去万人才。差不多一万二十栋啦，要一建筑，加下忙做平一种十八九岁哈，听阿朋友落新房。啊，就认识叶董。唔想要退休未？系嘛？对啊，都未有呢度退休。啊，喺北站来。中央也有行嘅啦。系啦，中央电线电缆行业啦。等于说，听家朋友过来啦，个老公司买咗以后，咪就来装呢个卧房，人家七十九年。叶董先个卧房，啊，加很多顺丰，啊，加多顺丰，咪做到副厂长咧，做到副厂长。把下讲过去一栋讲定价薄个，后背再成立一只三市场，就过去啊，过去加下咩毅然决然嘞，加下15年的年资嘞，就反正一栋讲那就过去就那就过去啊，哎，牺牲以前的个年资啦，不过加下行个公，那个老公司卖脱变上市公司嘞，加去做上市公司的副厂长哎，哎过来。我来做下市场的创造。加多多要屁股，我算清起码有100万，两到100万。挨到公司的门旗，佮起用眼用眼的魔力，本按多眼光愿意停定佮，佮种黑色秘密耶。其实也对佮从小就好两头解决问题的性格就看得出来。啊，讲到许多办到树林嘛，哈，我讲咩讲，六十名人对三种办到树林嘛。佮条四季就来收保护费啊！佮所有都变收过个，佮本来挨了就本来就没一户带出生呢，佮个冇一千麻烦就先好个，啊！佮唔来收下保护费，天白挨来解释，天一白还收保护费，啊！都系冇必要，冇必要叫佮员工出去，就别打啊！那一只两只三只挨都富态啊！挨都前边听个安尼，你安好哈，你再同眼人。就叫我都摆得个大，不然你台湾变和平以为啊，嗰阵挨都唔想叫保护费啊，挨人我又冇变大呀。哎，没有汉人也在好处这个，汉人唔好事，但是唔强势，知道吗？汉人不能这样的呀，也较少数啊。但汉人唔好事，唔咩个到处挨钱也麻烦，但挨唔钱都阿台湾当来，佮挨要做都变欺负了。佮本来汉人是这样的呀，嗰阵一条国中个汉人刚刚变这样的。有定出目标来了，所以表示说这个方向是对的，所以我认为速度要加快。为什么说速度就说可能刚没有跟你报告是说，因为速度只开400多，一栋啊，当然哦，公司上要求清人，啊啦，我到到时候广州基于骂我呀，到天气啊机会吼，骂到清严厉啦，清恶。啊！咯，十二个亲恶啊！咱咧时下吼，任何事情听其天，听其天数哦，无听伊去发啦，伊听，咱天数都大啦。啊！我从一开始哈，就爱做行，
专业经纪人的路线啦。故说当初挨到五三股东开始一开始做个不重要，啊铁点铁条回天柱，所有的姑娘做不了上班，啊嘞，因为你那太个姑娘了要上班哈，一天太个喝唔多多呀哈，因为个富人家，然后那么人思想观念不重要，一天会有问题，啊。啊，夫人讲，哎，叫唔好用药啊，佢一听不懂的问题啊，死也不能带到兄弟啊，因为挨到兄弟，几老家挨到兄弟，老挨的时间哈，都系老挨较多啊，老家兄弟把一年见一百两百天天咯，挨老兄弟咪就唔咯，我死他，那工冇办法，工要求一天要严嘛，公司上要求冇严，那公司管理就会乱掉啦，我死他这样做兄弟啊。也是太阳穷下个个人在，天意唔讲，当然先专个专业经理的，见用人咧先去考察一下人员，想见到，搿种太阳穷下天人见下身面，搿心唔得做都唔穷下呀，见心得，当然要必要的发挥个机会呀。搿太阳一直会想出到暗号，也还青春个复兴青火。唔好翻译来翻译去，也点样挨到真有家室的这个地方啊。他两个，他还没结婚就来了，他也还没结婚，他结婚媒人还是我做的，你们不知道吧？不知道。他媒人还是我做的。高三毕业就来了，是吧？是，加上你高中毕业就来了。高中毕业。所以你看，你现在看到的，我没有特意安排啊，我们还有很久的，有年轻人做到退休的，我们这个这样子就说，一般，但可能我们工作也不算大，但是说不大，我们员工加在起来有几千人了，我们没有派系，这点是我们最大的价值。人讲待人爱待心，经营企业人和最重要。一栋市场老人才的大盘大份呢。桃园嘅业务就开始稳天成长。唔过几年后，因为国内工资太高，企业生存下困难，必须降低生产成本，强化竞争优势。本业董事长只好选择向其他地方发展。打民国八五年开始，台湾就经营就越来越困难了呀。刘德外上咪差的呀？没有办法，没有办法营业了，就签不到人啦。噶工厂差不多两百三天天，那不能阿加工几啊百三呢？但是按你咩无法批下吧？个成本咩高啊？个唔出来做唔得啦。噶县政府咩讲咩下借钱用嚟，还有冇太了哈？佮还有讲个唔起都冇来，唔起都电视啊，起啊冇天会死啊。董事长去到大陆的台上县份，经过评估考察，首先东莞来设厂。东莞是最多台上企业的重要工业城市。26年前，台上都也辛苦打基础，对本地连一个老师爷，都会对台湾原来的丰粮农村，都一下已经成为建设完善、经济大幅成长的先进城市。当初挨到来投资下，先俾来考察89年。叫咩桥过来，大家还冇桥。你也看到个分店，所有店、所有马路、所有的，佮挨来3年以后才开始通工。20年来，你看叫咩一繁荣。我说诶，台上来台钓很多人，实在讲对佮来要有一台贡献啦。个相对讲起来，企业的一本来台上一好的平台啦，起码台湾按钱唔多，你这样走过来啊，一年好钱吗？个台湾来个特别的风调讲，我钱130，来几下钱就不妥啊。这片是东莞的恶风厂房，叶董事长平均一整日为到工厂去损失100，深入基层发现问题。监督提点工厂的营运同效率。
现在不是省啊，工资来薪资，薪资涨多少，你涨多少，你这个损耗没有，工资一直涨，这个要补回来啊，这叫管要赚管理的钱，这观念我都要调整。我现在是赚管理的钱，这个很重要的一点，好不好？这个要改过来。秋笋一下唱摇寒，争起工厂看看呢。一栋水庄看到满天，还是为水高要人工。严格要对桥完美的性格，对呀就看得出来。按用精准的低量风格，本期得到良好的投资结合。叶村用的先材工厂，从民国80年到92年间，年营业额对2000万，一下增加到15亿元。对一个小小的插头，发展到光电产品。不但成为全球唯一三手合一的先材公司，也还含全力拓展天子首府。到民国103年，挑选全球占有率25%，天然先祖还卡是美国少数的第一名，年营业额达到60亿元以上。就算投资入行得到安泰的成就，今年不会因为安阳就吃到满足。点到对起加油，喊卡全面期待。对岸的政治经济环境风险较高，唔确定性因素较多。一栋市场要很勇的突破一层层关卡。那最起码我打造这个平台，哈，让这些台资企业有机会去打造品牌的机会。2007年，叶董事长事业稳定过后，就开始投入参与工商事务。每到这期协助台商解决各种难题，接应天白基东莞台商协会会长。沟通无停的沟通，应酬无停的应酬。虽然唔系会长嘅主要势头，未占咩几套体力当年嘅行程。人口多少？人口一共400多万，430多万吧。现在企业很困难，去到哪里都一样，人的问题没人能解决。这个不可能说你那边没有问题。这个认识呢，可以讲呢已经超过10几人啦，而有家嘅客户才啊，也非常的厉害。所以大家嘅心目当中啊，都推举出来呢，作为一个非常。作為一個行業嘅數量，很多台商嘅先生咧，都係通過佢講出嚟，為台商啊，爭取相當多嘅權益。敢講敢做嘅性格，作為為台商疏通問題，對唔合理嘅事情，唔讓危險嘅台商講出想法，本台了國台媒體，奉其做台灣四公炮。因为差不多5年前，不要变省政府向台上第一批的省政协特聘委员，来讲党犀利啦哈，来讲第一人县同意说，兄弟请同胞哎，跟英国一般来同胞的太医啊，跟要我服务业唔太容易做的，我台上做唔得。个把兄弟情同埋要偏爱诶，然后还有一条，中央啊，本广东省先行先吃的政策，广东省啊，喺全中国台上千多年的地方，台上对广东省呢有20多万沙，总共30万沙，个企业对下来啊，25000家以上，哈，个按呢台上啊。对广东省个台胞证到期以后啊，还做唔得对本地湾，我去香港湾，我去澳门湾，我去马托里啊，唔单止本来先生现在冇用，诶，同广东省台上啊变三等的台上呢。可能青岛人唔了解，佮比台上争取那条权益。不过东莞台上字体好高的创立，佮咩青年非常大的心得。哎，这不是我吗？真的很像哎，应该是吧。
谁在办这个第一堂的讲座？这是我讲的第一个，第一堂第一个是我讲的，哎，应该是没错吧？通过呢，全中国青苔的协会，但是各位呢，唔单是青苔，哎，有冇想青团结的那个协会？各位做到青岛特色的协会，比如讲，哎，这个有台上字体好高，台上字体好高，你单张看一个好高，真简单的。但是讲起来好讲咩，挺困难的。一个高科树啊，个树啊，喺台湾过来的呢，喺硬要用个翻历史书呢，没有别人建历史呢，刚好外边重复一种啊。个味道整整个整起一个一个节奏吼，哇，毕竟咪做会到做，省政府咪做会到做，去搞沟通，去其实来个我拿到土地，我开盘好高，要相当艰难，做毛要做要事情咯，个好高还呢公益性的呢，钱我要太高了建，存钱啊做唔得本呢。赚了钱，我对学校教育付出以外，我做了一场去做希望的工作。吉春勇从头讲，成功的企业家唔系靠公司赚嚟几多钱，系佢为社会奉献嚟几多实力。民国96年嘅时，人民币升值为20%，17%的出口退税取消脱咧。环境的大变化，本青岛台商面临到要关门的危机。比到天数台商突破难关，叶春勇积极协助大陆台商的企业转型，运用两岸的人脉资源，慢慢走，慢慢协调。2007年，首先叶会长要提出了，上任伊始就要我们的台商，经过30年，应该是转型要升级。结果在他努力下，非常辛苦地把台湾的财团法人，包括生产力中心，包括工研院、电联工会、纺托会、中卫等等这些，请他到东莞来帮助企业诊断，来辅导，帮助我们的企业来提升。在叶会长这个推动下，创建了台湾名品博览会，我们目前已经办了4届了。非常的成功，除了台博会把贸协的人都拉过来了，同时呢他搞一个品牌，这个品牌就是大麦克，大麦克就是打通路的最好的一个内销平台，在大陆里面内销平台，为我们的台商从开始的几十个产品，现在到了1000几百个产品，通过我们大麦克自创的品牌来推到我们大陆各地。叶会长不但想推动台湾名品保单会，同台湾的农特产品推广到大陆市场，还同2009年创办大型购物平台，老台子企业产品集中放到卖场上，同时引进台湾精品，本台湾优良的产品扩展到大陆各地，对台商企业转型非常有帮助。这锅啊，可能你应该知道哈，你可能不知道。陪台湾人长大的，60年，他100年了。这个公司，上海、北京、广州推了很久，其实在我们这边推的最好。那最起码我打造这个平台，啊，让这些台资企业有机会去打造品牌的机会。制品我们这一些产品大概是以外销为主，那么这几年我们都知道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市场已经渐渐起来了，那么刚好我们这个台湾协会啊，由叶会长领导的这个会务干部啊为了这个台商啊这个企业转型升级，那么他为了让我们的产品能够集结哦，能够在大麦克里来销售，所以我们这个公司也跻身啊入了这个行业，就将我们的产品啊这个到了大麦克来展示。那么目前我们的产品哦，那么在这里的客户的反应也相当好。那么我们公司也想借由这个平台啊，将我们的美奈敏餐具啊能够行销到整个中国大陆来。其实做大麦克啊，
唔咩牙本行啊！既然做到非常做有资金义务啊，哈，一来帮助大家，做也咪公益啊。嗰个董事长好谈，唔咩 V 到薪水 ，V 到真正做到帮台上做一多事情，目的呢？嗰个给了还有两薪水，董事长还有两薪水，然后在川县站讲啦，来做亚洲的两薪水，我两薪水，我连所有来去的机票我也冇来补偿啊，啊，我也冇来补偿啊。那这样子，所以你一直问台上有没有这个成功的，这个就是他成功的，就第一。唔系陈伟光成立建的成立人，佢系韩克尽心天数拼人赚钱嘅企业家。佢讲出间能力作为到位，做得天数就天数，唔系为到钱，抢为到人老钱，无私付出嘅精神，每鼓励嘅千多推送。就算托大社会事件，每爱小看人生，就从千多推送当好冲嘅一条歌诶，爱拼才会赢，干拼就有成功嘅意义。爱上的道路，有时起，有时落。海运，海运，全来照起工来行。三分天注定，七分靠打拼，爱拼才会赢。转到台湾的叶董事长。时代下的想法有很用的呢。我觉得我爸爸他像一个很爱看电视的老小孩。我看人有很用的看粤语叶董事长呢。爸爸，阿妹，阿妹，不过阿妹，阿妹，阿妹，不能讲。董事长先从事事业，同时也相当重视家庭观念。转到台湾亦有限，天作为转家乡，看看呢亲朋好友。虽然佮最想念的人已经无在耶，享受又乃是畅脱异乡天天。东亚和阿妈过生，我是不敬业，我是念寒。哎，台湾人啊，太太讲啊，姑娘讲，这是很应观念。因为个台湾爱出戏，爱睇了，因为阿爸还在家，我两礼拜转了一回。而且过生以后就忙着转了。跟你们唔关呢，以前我大伯爱出去睇了，我打电话，哎妈，哎哪个爱出去了？啊，已经两日转来，哦，差不多两日。啊，我这睇了，我一礼拜要打出来，天快一拜。啊，转来，大家我转来了，好，下礼拜再看咯。个不逢财啊，落太岁啊，就打电话问。也一出戏也冇天花好大，赚了也不是大天花，不逢财，哪个一般比较大有扮演嘞？这还没唔关嘞。个上个几啊十年嘞，我话做家长来都也冇变形冇坏脱，那大概都不用来看啦嘞，啊，啊，全部还安好，全安好，也 Q 诶，也冇我也冇咩冇也温习嘞，也是。看一下，几啊十年还行啊！要东西就要 keep 东西，哎，就无真的利用了这个保，做的保存几啊十年保存安好吼，也无简单，哎，啊。托阿妹神发哥的建房，叶春勇总系做得清楚的回想阿妹行出吉时的情景。托成功的背后，逢到行李上的背保存起来的，煞是讲唔会说的思念。故乡的一景一物，总是牵动游子离人的思乡情怀。希望家乡有时有天数，叶春勇每天作为回馈，也培育其成长状态的根。当时呢，二十三周年的高兴。
加上南湖关社会一个个活动中心的落成，同时举行。其他当时呢，他就拿出2800块捐给学校，全部好搞。做以前的活动，在加上来纪念他母亲的一个当时的奖学金100万，就叫我也做的。从各方面的表现，同时对学校的一样的母校母校的努力规划，爱惜母校的一种的精神啊，是才艺难得。当中有一班时间都没在屋企人顺康，故所其付出限卡多的心力，都经营家庭关系。身为一个家庭的阿爸、老公，其比任何人都限卡珍惜屋企人穷海时光。我觉得我爸爸他像一个很爱看电视的老小孩，回到家，他平常在外面看电视时间很少，回到家。他就想知道大概国家发生什么事啊，或者是说增进一些知识啊，看电视。所以我们本来客厅都没电视，后来他自己，我先生自己也发现说，每次他回来，大家吃饱饭以后，小孩子各自回房间，哎，然后我们在我们房间看电视，他们在他房间做他们的事情啊，上网啊或什么。所以后来我们就客厅弄个电视，大家可以一起看电影啊，看电视啊，讨论一些事情。你们每一生对人家家庭都付出，都有付出，你知道我有何乐啊？不说到目前为止，我国家哎，还按和谐，虽然是个磨难，但是来转移，不过对台湾也好，这个做投入以后，我尽量没去因素，总归有时间，我就留到我卡，哈。加对，变成四天无重要个呀，加礼拜日又不用加呀，只要带全家去了。既然62岁的叶董事长身体很动迁，平常时病了，就带点武康人穷海吃山，到户外行行哎。叶董事长对新人的教育，每套强送的互通当中，一时一时传承下去。人家不是人家做人家做人家做梦就是的东西他一般给了人家做人家不知道有时候有钱有味道一些呢要一口那人家也可以就没有东西他这样来了他也没有东西所以人家他太那梦都是有梦就是他也是梦就是那董事长像你对自己是个小孩的比如说客家话的方面你的教育哎呀，这一点是遗憾的哈。反正也当客家母妈会讲，唐的是客家母妈会讲，因为要讲，即爱出到个唔系乡人做，个人呢，那朋友同路人唔系乡人，对唔好无法讲。啊，但是爱平时为老生人讲，哎，一定要好客，也即个要注重传下来乡人，冇讲的。其他咩因因子，我讲，尤其啊，他也来。以前细细个对闹台嘅，那电脑也是很好，靠唔会讲，阿妈又来要写电脑，同我讲，嗰时候加到也差唔多100公斤3/3左右嘅，但是几块钱，但是起码奇奇怪怪嘛，一新来嘅名称啊，阿妈啊，好难未必靠到啊。你可以讲几句闲话吗？讲唔该。你希望我帮你做讲唔该啊？对啊，有一阵嘅。哎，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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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哦，安尼偏在记记的记记的，啊，较无无从头讲就较唔敢讲啊。糖还算较好，哎，尤其三只记到家己口尾讲，他也对乡下带亲友的点都不想讲，较唔敢讲。哎，那 你用阿花形容你的爸爸，这很难的。你现在想啊？唔会，哎，会讲吗？唔会讲。哎，你讲的词我很懂。哎呀，你说形容爸爸。哎呀，安慰。安慰。不错，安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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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讲。安慰。靠协商的协同失踪，中了的时间是个无事情。厝内带电流苏的员工，当老板行行爱，放松心情。其实我当海姆上，加上我就对伊有兴趣，啊，嗰阵我记得，我想加上俾我出来，无一叫我两三年后，我就变一两块多钱。我记得加上我买一台协商机哈。1600元，加个薪水哈，一年也才500元。三年的薪水哈，年三年薪水，我要买一台摄像机。我哋一下买一两十台摄像机，淘汰掉了呀。啊，因为现在外面有带的相机都搞搞皮吧。这头发，头发，这个是了董事长的，比较不一样。现在董事长比较像我们大哥一样，平常的话就。老板咄咄逼人啊，这个要那个好，这个要这个不做，这个不做，不做。现在就比较关心我们平常日常的生活这样。现在好很多了，哦，那早20年讲话口气不一样哦。是哦。哦，那当然不一样。那时候在拼打基础的时候，当然很辛苦啊，对不对？你现在不管怎样是，最起码现在是稳定，那才要求成长嘛。那20年前是拼有没有，是拼命的呢。那么多人要吃饭呢，搞清楚。讲不要标准，对不对？怎么骂的呢？学一下，后哈后哈。你给他弄矮啊！俺没上上当，给他弄矮。噶民国差不多70多年，噶哈，噶是身上有嘛异常，噶要同我创造嘛，调个办公室，给他广播。某某某科长，某某科长，请到厂长办公室，把手上异常单拿出，喊一喊，厂长还没看到啊？天公哎，就问讲哎，就问讲。其他企业家总系上本新年的接班，不过叶春勇无强用，佢很卡期待将公司的未来交本叶群非常重视的专业经理人，本公司运输经营下去。讲到退休过后，佮常有一个细细的心愿，就会慢慢积善积凶。啊，像退休以后哈，因为还有时间呢，对呀，摄影的技术，或者技术方面啊，想加强。喂，做了带亲友老朋友去耐住积凶，但是有生之年哈，还做了有几批的拍你的摄影展。当然一定要几片，我哋佢要几片就就摆。叶春勇嘅神壮发坚，同千度嘅人生险切，成超为日下嘅记。托信仰背后，系佢对家庭嘅承担，对艰难环境嘅面对同奋斗，对同事嘅充实同托付，还有对台上朋友嘅大力扶持。分起的立场，团费开的心意，共同开发出佳的五彩人生。